是否竭尽全力，世界就不同？怎样呐喊闹出绝望？怎样撕开迷雾的罗网？让这天地之间再无人阻挡。黑夜也要做个白日梦，哪怕遍体鳞伤，最终一场空。烧一把火将明天照亮，展开退路，改变路一场。任他们说吧，我眼中只有前方。一路踏平荆棘，好风向万里人，冲突陌路，再无归期的，唯有信念不被斩断。我要将那混沌的世界分割开，在下海间踏碎它，烽火烈焰，让所有谎言在全世间灰飞烟灭。我要将相遇泪会向你化作雪，在晴空间击穿那无尽的夜，让所有破碎的生命的书写自由诗篇。抖音。